想在足球预测中找到清晰靠谱的分析路径，不用再靠感觉瞎猜，一款专业的足球预测工具正在成为越来越多实战玩家的决策利器。用科学算法解锁精准判断，这款工具的核心亮点就是靠硬核技术搭建的概率推演系统，融合经典数据模型与智能算法，深度解析盘口走势、指数变化等关键信息，把复杂的比赛变量转化为直观的趋势预测。实测数据显示，它在主流赛事中的赛果判断准确率表现稳定，不搞玄学预测，每一次分析都有扎实的数据支撑，给你实打实的决策参考。对于滚球玩家来说，它的优势更是直接拉满，系统具备毫秒级数据响应能力，实时追踪场上动态，不管是控球率的细微波动、进攻重心的转移、战术阵型的调整，还是机构盘口的突然异动，都能被精准捕捉。一旦监测到关键信号，模型会自动更新参数，修正趋势判断，帮你在局势转折前锁定高价值介入时机，不用全程死盯平也能抢占先机。最实用的当属破蛋预判功能。当比赛陷入0-0僵局，工具会综合射门质量、指数波动等多项指标，构建多维分析模型，精准识别破门临界点，预判进球可能出现的时间窗口。一旦捕捉到高概率信号，会立即推送到你的手机或电脑，让你第一时间抓住机会，不再错过关键节点。在这场速度与智慧的较量中选对工具，才能始终快人一步，让每一次判断都有依据，不踩坑。不管你是专注滚球玩法，还是想提升各类赛事的分析准确率，这款科学靠谱的预测工具都能帮你告别盲目，解锁更高效的分析方式。